主后2026年5月初10，撒利教会主日礼拜。大先咱来听读圣经，何西阿书十一章第10到第9节。上主讲：以色列细汉的时，我就疼伊，我有调我的囝出埃及。我若叫因，因若走开，因甲巴力献祭，对偶像烧香。我牵以法莲的手教因行，毋过因毋知我有医好因，照顾因。我用慈悲的说，仁爱的大牵因。我对因的颔颈压开因的胆，压落去养饲因。因毋肯转来我遮，安尼因一定会搁倒转去埃及，互亚述王统治。战乱会临到因的城，毁坏因的城门，破坏因的计谋。我的子民坚决背叛我，安尼因叫天，天袂应。以法莲啊，我哪甘去杀你？以色列啊，我哪甘将你交互别人？我哪会互你亲像鸭马，对待你亲像对待细扁？我的心已经改变，我的情充满怜悯。我袂发出猛烈的受气，袂搁毁灭以法莲，因为我是上帝，毋是世间人，是伫恁中间至圣的上帝。我袂搁对恁发受气。弟兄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日是属于妈妈的母亲节，祝每一位母亲佳节快乐。母亲伫家庭扮演生产甲养育相同的角色，怀孕生囝甲查某囝，然后养饲教育子女对红红幼幼到伫大汉。母亲的重要有时超越过老爸真济，所以囡仔若受伤也是受着委屈，第一个时间会喊安尔话：妈妈呼呼，妈妈笑笑。妈妈重要，爸爸也真要紧。大部分的家庭做老爸的主要是扮演经济供应者，也是家庭的精神支柱，儿女的最大靠山。今日咱所听读的圣经何西阿书11章到12章，拄好是伫讲上帝亲像做人父母的，一直伫疼惜以色列甲犹大即两个不受教的不孝囝。大先咱来看分段。第一段是11章1节到7节，上主的慈爱对照以色列的顽劣。上主讲，伊亲像慈爱的老母，也是爸母。伫以色列还细汉的时，就疼因，带因出埃及，牵因的手，教因行，医好因，照顾因，用慈爱的说，仁爱的大，牵因，养饲因。总是因却亲像毋听话，搁不受教的顽童劣子，不断悖逆，惹上主伤心受气。上主只好甲因管教，交互埃及甲亚述来刑罚因。第二段伫11章第8节到11节，上主怜悯陪伴的子民。上主虽然刑罚以色列，毋过上主犹原心疼毋甘，
伫第89、第9节是何西阿书上重要的经文。伫遮上主讲：我若甘，我若会，我的心，我的情，我袂安怎，我袂安怎。一句搁一句充满着怜悯、慈悲、期待，对即个不孝囝深深的心疼甲心疼。上主也亲像威严会使发出好的声，期待伊的子民会当军队赶来伫伊的身躯边，离开埃及甲亚述，安稳住踮上主为着因备办的土地甲厝体。第3段是十一章12节到12章的第6节。上主谴责以色列甲犹大。伫11章的12节遮，以法莲甲以色列家拢是咧指伫撒罗门王死了后，国家分裂成做南北国的北以色列。上主谴责北以色列用白贼甲诡诈包围上主，若是南犹大背叛，搁对上主无忠实，因拢是雅各的子孙。雅各捌伫伯特利对伊显现的上主下愿，要带领全家敬拜服侍上帝。伯特利也称作是上帝的家，是雅各甲上帝誓约的圣地。上主爱以色列、犹大这个雅各的子孙活倒转归向上主。第4段伫12章7节到14节，继续责备以色列。上主讲，以色列人是无老实的生理人。生理人伫希伯来文发音类似迦南。因靠无公正的手段趁坏财，总是上主讲要予因恢复出埃及的时，住踮旷野，过着克难的日子，居无定所。上主通过先知对因讲话，要予因看过真济的异象，也听到袂少的譬喻。毋过因亲像基列人是无路用的莽夫，将结甲舞甲变成做是拜偶像的走穴，这是无路用的。因阁留先知甲显儿女做活祭互偶像的罪，上帝忍无可忍，的确会甲因刑罚。咱通对何西阿书11章到12章来学习到甚物？头一项咧讲到着管教，管教也是疼。伫咱台语，头疼的疼，甲疼惜的疼是同一个发音，总是有时阵是无共意思，有时阵是共意思，所以这是一个不只有意思的话。比如讲，手骨迄个着伤会疼，考试伤过头难，头真疼。风来天菜真贵，买了心会疼。若是爸母疼子女时，小皮连骨，疼入心。圣经讲，咱爱疼人亲像家己。即款的疼，毋是感觉，是认知甲行动。无先有疼痛，就无有疼痛。痛是外在的疼，疼痛是带着情感内心的疼。要真济有一句话形容了诚好：拍伫儿女的心上，疼伫老母的心。今仔日的圣经讲，上主亲像做人的爸母，
自以色列细汉的时就承养伊、照顾、保护、疼惜伊。毋过以色列却背逆不受教，总是上主犹原继续疼伊，只是换用管教的手段方式来要制止、反省因的顺服甲悔改，活倒转归向上主。圣经中关系管教的经文有袂少，其中申命记第8章第50讲，恁着知上主恁的上帝管教恁，亲像人在管教伊的囝儿。伫希伯来书12章第7节讲，着忍受管教，上帝款待恁亲像囝儿，兼有儿女无受父母的管教。另外启示录第3章19节讲，我所疼的人，我拢甲因责备甲管教，所以着热心，着反悔。当然，管教也着爱有智慧甲站责，目的是悔改甲复兴，并毋是毁灭甲绝路。第二，伫遮咧讲，疼是永远袂放弃。有一部电影片中，阿母带5、6只仔囝要受过一道串流，阿母先飞过去，伫迄边咧等，其他的仔囝也拢受过爬去阿母的身躯边，只有一只仔囝伫遐试7、8遍，拢无法度爬起。阿母带其他的仔囝也真有耐心伫遐咧等。后来阿母看伊爬袂即个无法度受过，阿母着搁爬转来伫原位用手搁爬，互即只阿母，即只仔囝搁一摆来学。仔囝最后经过2遍终于受过难关，也爬上串楼，甲其他的兄弟姊妹做伙受去别位。伫以前捌看过一部真实的故事改编的电影，讲有一个查某囡仔，厝呢是开农场，伊捡到一束10几粒的天鹅的卵，因为天鹅的爸母拢无伫咧，所以即个查某囡仔就想办法，甲即个鹅仔卵甲孵出来，搁饲即个鹅仔囝教因安怎飞，总是天鹅慢慢大只，因需要照季节飞倒转去因的故乡。毋过，即个路线有几千公里远，结果天鹅要转去，即个查某囡仔就学驶小型的单人飞机，一路经过几个国家，亲像是鹅仔母带鹅仔囝得飞来带因转去到伫鹅仔的故乡。即个过程历经千辛万苦，即个查某囡仔的成长甲蜕变也真感动人。搁伊的爸母要陪伴甲放查某囝做遮尔冒险的代志，心肝头也是真艰苦的挣扎甲交战。这就是疼，就是永远袂放弃的疼。好些书讲上帝虽然是即个以色列人虽然是背逆真不受教的子女，毋过上帝对因的疼犹原永远袂放弃。
伫遮十一章第8节到第9节，以法莲啊，我哪甘去杀你？以色列啊，我哪甘将你交互别人？我哪会互你亲像暗仔对待你，亲像对待细便？暗仔细便是伫索多玛、蛾摩拉受天火毁灭的时阵，上款受毁灭的两个真小的城镇。我的心已经改变，我的情充满怜悯。我袂发出猛烈的受气，袂阁毁灭以法莲，因为我是上帝，毋是世间人，是伫恁中间至圣的上帝。我袂阁对恁发出受气。伫遮的以法莲、以色列，咱会当用咱的名，也是任何不受教的囡仔的名，甲带入去，来体会上帝对咱的疼。以法莲、以色列虽然真无可爱，是培育不受教、互上帝头疼佮心疼的子民，毋过永远还是上主的心头肉。诗篇27篇第10节讲：即使我的父母气杀我，上主嘛一定会收留我。第三，听叹上主持守真理。何西阿11章到12章，上主不断讲述以色列古早的历史故事，讲因出埃及，佮讲因的祖先雅各伫母胎到出世到流浪，经过伯特利拄着上主，也伫因出埃及的过程甲旷野，上帝怎样通过伊的先知，就是摩西，一路带因、带领因，甲因讲话，佮照顾因等等。上主亲像罗勒托的父母，对伊的子民一再重述这个过去的历史，目的就是爱因谨记因是甚物款的出身，因是原底不配，佮袂堪得受上主的恩待甲厚爱。总是因得到上主的疼甲恩典，着爱好好来珍惜，爱听叹上主的教示，持守真理之道，安尼才会当得到复兴佮国泰民安。当然，遮咱也看到摩西伊做上帝的先知，伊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，甲伫旷野生活期间迄个过程，以色列人不断忤逆上帝，摩西也一遍过一遍替以色列人向上帝求情、求怜悯的事迹。确实，要做好一个好的老爸老母，也是教会的牧者同工，也着学习亲像天父上帝，亲像摩西的巴肠。咱做伙来祈祷。主啊，爸爸上帝，感谢你赏赐母亲诚做阮人生真要紧的养育者，互阮也透过安尼来明白上帝对阮迄个不变的疼，也是伫阮不受教的时阵对阮管教的慈爱佮公义的上帝。求你也看顾帮赞，互阮做儿女的也会晓得怎样来孝敬父母，互阮做父母的也会晓得怎样用主的教示来教养伫阮的子孙，来行伫即条敬畏上帝、尊罕上帝、得到福气的道路。阮伫你面前献上祈祷，靠耶稣的名，阿免。
上帝会行做搬过伫咱一切所求所想的，就照伊所运行伫咱的权能，愿伫教会甲基督耶稣荣光归于到万世，代代无煞。阿免。